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你走进全世界。我是蔡永康，包括两岸国际大事，带你深度剖析，打开视野。在 YouTube 收看的朋友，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蔡英文520就职演说当中一个亮点是，他在立法院推动修宪平台。这两岸怎么走下去？北京会如何回应？还有 WHA 中美过招，川普下了最后通牒令，各国将会如何的选边站？来为您介绍今天邀请到的三位来宾。首先是前陆委会副主委、淡江大学教授黄介正黄老师。大家好，前立委文化大学教授郭正亮，大家好，以及资深外交官谢文吉大使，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们就先来看我们节目讨论好长一段时间了，到底520文告会有什么样的内容？今天正式出炉了，多次的媒体帮大家立刻算了一下，今天蔡英文到底是讲了多少次的台湾，多少次的中华民国？今天讲中华民国的次数呢，跟上回第一任就任的时候一样，讲了5次。台湾的部分呢，他今天讲了49次，上回第一次就任的时候讲了41次。有人说他的主体意识变得更强了哈。不过无论如何，对于大家最关注的，大家第二任要怎么样去化解目前两岸的僵局当中，我们把大家做了截取关于两岸的部分，大家看一下，他重申了和平对等、民主对话这8字真言，另外不接受一国两制、矮化台湾、破坏台海的现状。还有遵循宪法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要维持台海和平的现状，而他也会秉持解决问题的开放态度，负起责任。他同时也期盼对岸领导人要承担起相对应的责任，共同来稳定两岸的长远发展。这些都4平8稳。不过整篇当中，他特别提到一点，就是接下来立法院要成立一个修宪委员会，提供一个平台，把这些攸关政府的制度、人民的权利、各项宪政体制改革的议题呢，要能够充分利用这样的平台被讨论，形成一个全台湾的共识。好，我先请上三位来宾，先用一个字帮我们短评一下好了。通篇亮点你怎么看？一个字有点难哦，这是一个字，文和冷。来，30秒帮我们先解读一下这个字的代表意思。来，老师。这一篇大家如果期待了很久的话，会感觉到没有什么亮点。对于媒体来讲，确实我们找亮点有点难，好像少一点火花。对，但是亮点很可能是危机哈。嗯，那么所以我觉得通篇来讲，我自己认为，如果是要写长一点的话，我会写8个字了、哦，就是对他整个演讲，就是对外维稳啊，对内改革。这个好像跟习近平主席是一样。力求稳这个字、啊、除了疫情的关系以外，现在目前有很多制约因素，包括美国总统还没有选举，那么包括疫情没有结束，包括这个罢韩还没有处理，包括这个国民党主席明年还要改选，是，那么在左思右想来讲的话，很可能稳步前进呢、啊，暂时不要制造在台湾外部的更大的麻烦，让他集中精神去对内部做一些改革，可能是对于他建立他将来的这个legacy 啊，就是他的政治遗绪啊，可能会有更多的帮助。其实也反映在日前公布的所有的阁员名单上面。来，委员，你写的是和，就是以和为贵了哈。这个，因为你要对比他之前的讲法了，比如说双十演说，他直称中国、啊，那这次就没有了。对，他就直接讲说要回到中华民国宪法。还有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嘛，那这个是2016年的基调了，那2016年我也知道他那个演说有一个部分引起不满呐，就是他把两岸关系放在区域和平稳定架构下面来谈，那他就认到对岸就有一些人认为这样是国际问题，来谈两岸，那他这次就完全切开了，哦，比如说他对亚太安全布局啦、民主同盟啊，那这些大陆比较刺眼的字眼，那这次完全没有。委员的意思是认为，今天的文告当中，蔡英文总统有释出对于对岸，他的调子是有放软，有可以这样讲。因为2016我知道是哪一个地方大概大陆比较不满啊，那就是说放在国际架构下来谈两岸问题。那这次他就变成是两个国的来谈。对，他避免，他这次没有这样处理。大神，你冷好，这个媒体所有的记者今天下午的感觉也是有点冷啊，因为晚上新闻要怎么发，找不出太多的一个角度亮点。你说的冷是反映这个吗？对，蔡英文的个性本身就是比较冷一点啊。可是说实话，这冷静啦，人家比较冷静。也可以说比较没有感情啦哈。那问题这是他的就职哈，未来还有4年，应该是要展开一些哈工作的啊。然后满足支持他的人的期待的啊。可是在这一篇整个通篇的演讲里面啊，
他里面从他的表情，从下面那些听他演讲的哈，脸色沉重的那一批哈，听众来讲哈，感觉上就是哈，除了冷以外，还相当凝重。这表示呢，对内来讲，过去那一场选举啊，这种非常非常这种对很多对手的这种哈污名化的攻击啊，或者人身攻击啊。造成这个社会哈严重的撕裂哈，其实在他心里面是一个很大的负担。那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他里面他不能够明讲，说我这场选举，因为我的选举把这个社会严重的撕裂，我要把这个社会重新再拉回来。他没有办法，因为他还有他自己的支持者。他完全没有提到刚才大师讲的任何一段哦，因为所以说你是从他的表情跟他谈话当中感觉说过去这次的选举对他心里面造成了一些的负担。你觉得是有？对，有，而且现在这个市局是混沌不清。他很多事情他能够说得很斩钉截铁嘛。所以就每一个地方，就台语来讲都是问导游啊，都是沾了一下哈。可是呢，跟他过去四年前的讲的话，你会发觉他都往后退了一步。四年前的演讲是比较有一些情感上的一些感染力的。不过今天就真的是稳，但除此之外。也同时有点刚刚大使讲的冷啊，确实是很冷静。就是你看那时候，你当观众去听他演讲的时候，不会有太多的波涛起伏啊。好像不是庆祝他的这个要就任四年的感觉，没有那种气氛。我直接问大使一个问题，因为这一次各国的祝贺使团啊，因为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没有到台湾，所以都是在台的一些代表出席。那当中有一个被外交部拿出来做放大，就是当作是一个贺就职的一个亮点，就是美国的 Pompeo。国务卿算是代表美国的国务卿第一次公开的称呼台湾的领导人直接叫总统，然后拍这样的贺电祝贺，那这个就当然亮点做宣传了。我想问大使，第一个就是这个美国国务卿这样的一个贺电到底有什么样的意义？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对于这样的一个贺电呢，大陆的媒体就直接说了，《环时》啊就说接下来。这个其实北京对于这样的贺电呢，不需要有任何直接激烈的反应，因为在他们认为台海已经是掌握在他们的手中，民进党当局就是一只笼中的鸟，所以呢，要怎么样处置这只鸟，根据他们的时间跟成本自己做计算，所以此刻不需太激烈的回应。那另外呢，就是环时也说，外交领域接下来四年当中可能出现的局面就是台湾的邦交国基本会归零，您怎么看？庞贝尔这个贺词啊，它是 Twitter 的贺词啊，当然我们外交部啊拿来放到他的这个网站上哈、啊，当做一个很重要的亮点来宣传啊。当然庞贝尔的动机，那个之后有正式贺电，这之后那可是他这个 Twitter 就已经做了大肆的这个反应哈、啊。那这里面庞贝尔的动机很清楚啊，就是替这个蔡英文加持打气嘛，是。那一方面也做给北京看。表示说我现在对台湾我的做法跟过去有所不同了，我对他的支持力度是加大了。那这个部分在现在美中进入新冷战哈，这个相互的对立相互的这个哈对抗越来越情势这种抗争这个增高的情势之下，在台湾我们这个总统就职这一上面啊，他做一个这样的举动的话，也是一种宣示性的动作。也是说今后台湾的问题上，我呢可能我要着力的力度会继续的提高。这美方的立场是，那大陆北京的立场呢？台湾邦交国接下来四年基本归零，会真的这样做吗？这个问题我们之前讨论过。我想这就是现在校正的哈意味会越来越强。那当然还会有很多实际情况的慢慢演变，不代表政府了。对，当然了，这是大陆媒体的方式。大陆当然他这种喊的话就是校正啊，然后已经点出目标。那当然这个是不是会是未来我们四年两岸关系的一个主调呢？我觉得在目前情况下你也没有办法完全排除哈，双方在外交战上面哈又回复到过去的过去的那个情况。好，不过刚才那个委员点的一个重点，这是大陆媒体说法，不是大陆官方的说法。因为媒体已经帮官方说了嘛，官方现在不需要直接激烈的反应，因为已经是民进党当局是笼中鸟。好，所以他们就是由媒体来做放话。不过对于今天的520文化当中，我相信台湾媒体比较关注的一点呢、哦，就是讨论到了在
立法院接下来要推这个宪政平台的部分，因为你说要修到宪政体制上面，其实有几个面向，包括了降低投票的门槛到18岁，这是一个，接下来废掉考试院监察院以及变更宪法架构三个方向，这个就是比较敏感的部分。政府体制前两个我刚刚讲的是降低投票时年龄啊这些，或者是废监考两院，这可能比较不涉及到主权的问题。如果到了第三点的话，牵涉到一中的架构，要更改宪法当中像是领土的范围、国号，或者是因应国家统一之前之需要这样的文字叙述，就蔡宜瑜之前提出来这些东西，就涉及到了主权的部分。我想问一下委员，你怎么看这次特别把修宪在立法院接下来推动这样的一个概念，在今天的文告当中提出来，用意是什么？我从1996年就参与民进党的修宪议题啊，蔡英文他是让他的文字写得很清楚，他说是政府体制跟人民权利啊。那通常他如果用这样的用语，我们一般就知道他不包括主权议题了啊，因为政府体制就是你刚刚讲的，比如说内阁制啊，阁揆要不要经过同意啊，或者是监察院、考试院要不要废掉啊，那这个跟主权没有关系啦。那人民权利就是你讲的18岁公民权嘛。那我觉得这次主要他要处理的应该是台湾到底是总统制、内阁制啦，这是政府体制的部分。那人民权利就是18岁公民权。我的理解是完全没有意思要处理什么领土范围啊、国号啊、国旗啊，这完全不在他的考虑之内。零吗？零？可以直接讲是零吗？我可以说他是零。那这样子提，而且我再讲一个现实面，你先让北京怀疑两三天再讲嘛。好，让他怀疑。可是事实上就是没有，我们比较诚实嘛。而且我讲一下现实面啊，我们的修宪要3/4的立委提要通过，是，要86席啦。来，要有1/4的立委提案，然后1/4立委出席，出席当中的1/3同意，事实上都是全额出席的，基本上就是了。而且还要半年之后还要再全民，那我算给你听，我算两个数字给你听了。民进党的立委全部加起来，包括深绿的团体加起来，只有68席，那需要86席才可以通过立法院的部分。好，那公民要过半总数哦，总数过半是965万人要同意，小英才817万票，所以我的意思说，这两关要过，没有国民党的配合是不可能。你认为这是一个假议题吗？不，就是国民党一定要完全同意，那就是说你、全民还要900多万人投票同意，一定要结合总统大选，而且一定要取得国民党的同意，否则根本不会过了。但这样的一个修宪的一个概念放在立法院当中，是否有给某一些包括像是辜宽敏这些独派一个交代，有一个想象空间吗？那没办法，有人喜欢想就让他想嘛。这样的一个修宪的议题抛出来，在520文革当中，一部分满足了像比较台独激进的分子的一些，就是一个幻想空间。另外，同样把这个接下来要推动的一些事情放在立法院的部分。对于这一部分呢，国台办今天下午出了一个声明，来给大家念一下。通篇的国台办的声明稿当中就讲到，我们有坚定的意志呢，充分的信心，足够的能力捍卫国家的主权、领土的完整，绝不容忍任何分裂国家的行为，绝不容忍任何外部势力的干预中国内政。对于刚刚提到这个修宪的部分，他说少数台独分子分裂鼓噪所谓的修法公投，图谋法理台独，这些都严重损害台湾同胞的福祉，严重损害中华民族的根本利益，严重威胁台海的和平稳定。黄教授，这样的新闻稿，你说是4年前第一任时候写的，我觉得也差不多，没有什么太激烈的。我觉得大陆、就是、一模一样。大陆如果有新闻自由的话，他们的新闻界今天也很闷呐、因为这个全部都讲过了，这个我觉得而且是讲 N 遍了。N 遍，我觉得就是换个日期差不多。对，所有的都讲过，照本宣科的罐头稿。所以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这次的520文告，你认为北京会如何解读当中我们比较可能会被讨论的这样的修宪议题，他会怎么样做看待呢？我反而觉得说，今天蔡总统文告跟国台办的回应，基本上是一个彼此试探了、重新那个去考虑对方立场，因为我们假设现在没有密室啊、所以比较正式的一个文字啊、跟说法，那么是双方互相评估的一个新起点了、我宁愿相信，就是说中国大陆会仔细的看蔡总统今天的讲话，然后把字里行间啊、中间
去区别不挑衅的部分啊，或者甚至有一点表达善意的部分，把它区隔开来，我觉得是一个高档次的一个战略沟通啦，但是是透过媒体，透过传播。黄老师，因为你已经通篇看过文章了，有任何你觉得，因为你之前担任过陆委会的副主委，你觉得从对岸的角度官员来看这篇文告当中，是有比较，我直接问数字好，有没有超过五成以上的善意？我觉得有了，有。相对于这个选举的激情，相对于去年包括香港包括一国两制所带起来来讲，我觉得今天的这个文告在某一种程度上面是要把这个情绪把它放下来，我降温，降温，对，他要把它降温。那会因此而北京作为 做出一些比较不一样的一些思考策略吗？我觉得短期间不会了。为什么？因为这个包括这个战术上面，比如说蔡毅宇，那好多我被很多外媒访问了，说蔡总统把蔡毅宇提的那个修改文字把它压下来，是不是一种善意的表现？我说北京完全不是从这个角度来看，北京是认为你蔡毅宇怎么会提出来的那个源头，不是你不能用今天处理两岸关系哦，民进党在国内政治上面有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战略指导，叫做冲突妥协进步。从那个刚刚开放党禁的时候开始，一路来用这个战略都非常顺。可是，在两岸问题上面，冲突妥协不一定进步。对，所以这个我们要把它做区隔。所以蔡毅瑜提的那些文字来讲，它是冲突有妥协，但是没有进步。那我觉得今天蔡总统他的文告中间，并不是要用冲撞式的方式，反而是让对方感觉到我讲这个字稳嘛，就是说我基本上不变，因为其实中国大陆很怕变来变去。就在520的前夕，大陆方面又再次推出了11项对台的措施，而且包括了刘杰一讲的话的内容也被解读是会台让利要持续的延续，呼应到今天的520，是否两岸看起来都互相有一定程度上面想要用稳这个字发展接下来的关系呢？我们回来继续聊，从北京来看这次台湾的520，马上回来。